近日马志宇在某社交平台上抛出家庭聚会的图，并配文妈妈生日快乐，从图片不难看出这是家庭聚会，但是网友们很快就发现了不对劲的地方。图上的老夫妻是李小璐的亲生父母，而且李小璐的女儿甜心正坐在老夫妻的怀里，李小璐也依偎在一旁，祖孙四人罕见同框，并且李小璐的亲妈穿戴昂贵的珠宝首饰，尽显华贵，而马志宇搂着一个女人站在后面笑得一脸灿烂，一家子看起来都很是开心。说起马志宇，大家想到的就是李小璐的绯闻男友，在李小璐与前夫贾乃亮分手后，杠也因为丑闻而消失在众人眼前，这是进入众人眼前的就是马志宇了。曾经有媒体多次拍到李小璐与马志宇多次逛街游玩，并且马志宇的微博也经常携带甜心出镜。就在众人觉得李小璐是不是与杠分手时，马志宇就发微博澄清了两人是表姐弟关系，是亲人，自己也已经有了妻儿。说起他，还有网友的印象就是在李小璐被骗1200万事件，当时李小璐因为出轨翻后选择与贾乃亮离婚，败坏了许多人对他的印象，导致他当时毫无资源，再加上刚被封杀后，两人可以说没有经济收入，急需付出的他听信骗子的话被骗1200万。接着就有网友爆出骗他的人就是马志宇，让网友们震惊，一家人居然做出这种事。但是最后李小璐出来澄清，骗他的不是马志宇，而是另有其人。不过看李小璐妈妈的穿戴和房子的装修，那1200万对于她也不是大事吧。一直觉得李小璐跟贾乃亮离婚就是个错误，当初两人那么恩爱，结果因为杠搞成现在这样，孩子也受苦了。有人一直传言夫妻二人会复合，突然想起李小璐发过的视频，视频里海边有一处很突然的马赛克，网友们都觉得奇怪。随后不久就有人扒出当时的贾乃亮也在海边冲浪，网友们就在猜测是不是复合一起带孩子出去玩的节奏。如果二人能复合固然好，没复合的话也希望二人能寻得自己的良缘了。